这一杆下去，在我们村肯定是要打起来的。黄球一夫当关守在袋口，红球硬插一脚，还有蓝球的阻挡，已经没有任何勾出来的可能。但是老马却满脸笑意，好久没碰上敢跟自己整活的对手，这种鱼死网破的球型，马叔必须玩他个痛快。现在黄球距离摔袋最多1公分的距离，被逼绝境的2个大老爷们儿只能去拼谁的针线活更加细腻。想到这里，2个人都后悔没把《葵花宝典》认真学习。好球，距离越远控球难度越大。马桂莲歪嘴一笑，颇有深意，知道对手也是左手球员，所以一直留出向上角度。现在只要耐心等待机会，让对手不好出杆。被逼用上架杆的海菲尔德，那就必定是九死一生。但是前提就是必须要扛得住对手发起的远程攻击。如果黄球摔袋以后，蓝球又继续堵在袋口，那这一局就更没完没了了。Cushion first, the draw now. Good shot. Mark might have him in trouble here. Liam. 真刺激，距离摔袋又少了几毫米，而且母球还来到了左手球员的禁区。好在老马还有一招袖里剑的绝技，不知道这一杆能否化险为夷。说斯诺克是最需要耐心的运动，应该没有人会反对吧？这要是换上咱们去打，怕是黄球早就进去失毁了。看看海菲尔德能否守住微弱的优势。姜还是老的辣，到底是年轻人率先出现了失误。这样的球型能少打1杆就能少1次出错的机会。老马满脸笑意地让出了球权，海菲尔德一脸无奈，但也只能自求多福了。Touching ball. Not. 绝了！老马终于等到这个机会，就是这几公分的距离，左手球员已经无法出杆。如果换成右手，力量上大概率要失控。就算勉强使用架杆，视觉上这么远的距离，要做到毫米级的控制，谁也不敢吹这个牛皮。老马已经露出了胜利的笑容，但是真的会有这么顺利吗？太漂亮了！海菲尔德居然真的做到了。本以为这场拉锯战还要持续一段时间，没想到意外却来得如此突然。黄球终于到了他的极限，海菲尔德罚掉4分，还送上一个自由球大礼。现在贴库的绿球是唯一难点。老马算了一下分数，想要完成逆转，无论如何都躲不开这颗绿球，所以放弃了击打彩球，常规的打完粉球就能超分。没有 K 活绿球的机会，老马霸气的选择单叫，一招准度打天下的真男人，他要拼了。太疯狂了，难度这么大的绿球强行灌篮，这霸王硬上弓的感觉就是一个字。Isn't as easy as it looks to get the right side of the table. He only needs to pick him up on it. Fully needed a lot. Fantastic effort there from Mark Williams. Very, very good. 严炳涛这杆斯诺克绝对能给满分，但是谁能想到马桂莲直接用一个超分体，好好的给他上了生动的一课。2颗球能做到如此效果，的确非常精彩。但是老马只是简单的比划了一下，一个深呼吸之后，就秀起了他的单手绝活。这杆仙人指路的名产物，几乎是老马所有基金里最不可或缺的一球。要说玩花活，威廉姆斯称第2，还真的没有人敢称第1。这是2022年大师赛首次参赛的严炳涛，目前3比1领先。老马想要逆转，
贴库的咖啡球和黄球必须处理，究竟是憨准帮的矛更加锋利，还是六扇门的盾无坚不摧？34。走位不够准度来凑，这个大角度反底老马简单的就像吃菜，职业生涯30年，他就准了30年。比起那些一闪而过的新秀，马叔这个准度的持久力简直逆天。母球落点非常舒服，无论是 K 球还是单教都堪称绝佳。但谁让他是老马，控球方面真的能粗糙到你不敢想象。就是这么神奇，马桂莲就是能叫出最差效果。作为一个左手球员，这个反手位要多不舒服就有多不舒服。但是老马也不是傻大个，自己独创了一个绝技来弥补控球的短板。这招袖里剑，火箭私下尝试过很多次，全都以失败告终。又准又硬，贴库球加上出杆不舒服，这样的花活只有老马越玩越轻松。50比36，老马想要完成超分，库边的咖啡球打进就行，但是只超3分，对严炳涛来说根本没有认输的理由，所以老马必须考虑篮球的校位。但是这个咖啡球还有校位的空间吗52。准到变态，贴库的咖啡球选择保进，毕竟稳稳超分才是明智之举，所以篮球留一个长台，也是在自己射程范围之内。不是吧，这也偏得太多了，别人都是超分以后更轻松，老马这一点也要反其道行之。斯诺克老顽童的心思，咱们永远猜不到。严炳涛的盾，还有马桂莲的矛，即将开启最巅峰的对决。抬手就有，国产小魔王也不是吃素的。虽然只差一点坐上斯诺克，但是防守的主动权已经稳稳拿捏。两球还没停稳，老马又在整活了。现在只是漏了篮球，局面对自己还是有利的。如果扒了母球，那就等于自动认输了。2颗球的斯诺克，我们都知道易解难做，但是没有3两3，谁敢上梁山？严炳涛已经没有退路可言。好球！虽然这个斯诺克还不足以得分，但这份给对手的压迫感需要来得这么及时。老马在尽力控制2颗球的距离，这样对手想做斯诺克就更难。老将的经验太丰富了，但是新人也有他的不服气。严炳涛这杆精彩的斯诺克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力度和线路都堪称完美，非常漂亮的一杆斯诺克。但是753节哪有一个反应？你有你的张良计，我有我的过墙梯，一招单手仙人指路，结结实实的给晚辈上了生动一课。马桂莲会心一笑，斯诺克还得这么玩才有意思。这是火箭和老马的双人封神局，黑球下方明明没有球位，母球也照样能硬塞进去，角度和力度都已经控到了极致。看到火箭亮出自己的杀招，马叔自然也要秀一秀拿手绝活。就是这完全不讲道理的准。休息区的火箭迷之一笑，咱俩加起来都快100岁了，你怎么还在耍10几岁的童子功？但是老马还没过瘾，还要附赠一个买1送1。又来。这是2022年巡回锦标赛，
手握赛点的火箭打算一招秒杀，而永不服输的老马肯定不能让老伙计轻松如愿，于是才有了这最强矛与盾一战。无论进攻还是防守，都堪称当代斯诺克教科书水准。这样的一库解球要看运气了。好球！老马这杆不仅解得滴水不漏，而且还差点成功反做，火箭只能继续在防守中等待机会。很可惜，回防线路没能避开黄球。可能对于其他球员来说，这个落点还相对安全，但如果是老马那变态的准度，那就另当别论。绝了！年近半百还能百步穿杨，准一时或许不算太难，但是能准一辈子，估计也就只有马叔这独此一家。不过这杆是带着后手，并没有彩球可以衔接，现在也只能转入防守。漂亮！母球轻贴绿球，堪称完美。现在老马成功拿到防守主动权，而且火箭如果稍有不慎，要么解到以后容易漏机会，要么就是解不到还可能送上自由球。强如火箭也没有奇迹，黄球最终还是漏了。不过这个大反脚难度不小，看看老马能否一杆拿下。马叔愣在原地，母球落点是奔着较为绿球而去，可能他就没想过这球还能拖把。万幸的是运气不错，黄球的落点非常安全。来确认一下传到粉球之后的这个位置。真的太硬了，角度和力度都已经控到了极致，普天之下也就只有火箭有这个本事。对付老马最好的办法就是完全不给他任何进攻的机会。果然还是火箭最克老马，一杆炸裂的斯诺克不仅逼到老马罚了6分，还乖乖的送上了自由球大礼。但是老马却丝毫不慌，因为现在火箭只有黑球可以击打。不过这么小的角度，想要绕台去叫黄球，根本就是天方夜谭。而事实也确实如此。纠结过后的火箭，最终还是选择复位让老马重解。打黑球不能用黑球来形成斯诺克，这是常规情况下，除非是剩最后2颗，有这个特殊的情况、特殊的规则，选择复位。这就是顶尖高手的对决，仅有一次的失误参考，老马不仅成功解答，还要直接反做火箭一杆。这就太疯狂了！虽然黄球离袋口如此的近，但是想打进却又无比的远。应该没有完全贴住啊，但是想打到下球点也是比较难，有一点点的缝隙。这场比赛不管是进攻端还是防守端啊，质量非常的高，也很精彩。我觉得能够熬夜看这场比赛，看完它的所有的朋友都很值。老马也没有盲目相信自己的准度，这种球型如果强拼，那真的该去好好看看脑子。这个横排没过去啊，但是我们看绿球有没有帮忙。火箭这杆防的其实没有任何毛病，不仅母球贴库，而且黄球还是一个大反脚。正常人肯定想着如何防守一杆，但是正如开篇大家看到的一样，老马的绝活就是你敢露头，我就绝对不会猥琐。简直太准了！火箭忍不住发笑，老伙计还是这么暴躁。眼前浮现这30年一起征战的时光，好像除了已经花白的胡须，骨子里仍然是那个倔强少年。马叔的2只眼睛就像带着瞄准镜一样啊！又来，完全不讲道理的准。如果没有753解，真的很难想象斯诺克会少了多少经典画面。憨准帮的马桂莲，6扇门的张海根，6边形全能的大火箭，还有将斯诺克推向大众的丁俊晖。很庆幸能生在这个年代，我们的青春有他们陪伴。
只需要打进粉球，比赛将来到决胜局的争夺。